朋友大家好，讲到这个选举啊，已经结束啊，结束，蓝绿白啊，绿蓝白啊，灰色地带，拢各一段落。89年，90年，台北市是马英九执政，了后咧，就是郝龙斌执政，因这个国民党，执政16年，台北市有进步无？大家心中一把尺。咱伟大的郭台铭董事长，因较早和郝龙斌的互动拢袂歹。马英九是和郭台铭的世家互动拢袂歹。这就是咱台湾的普遍现象。我今仔的重点是当。有这片土地的时阵咧，是马英九和郝龙斌的年代，和因有作为无？无作为，无作为的时阵咧，接到咱要规划这片，咱讲的讲，农业、园艺、林业、生物科技，欠一个通道。欠一个计划道路，还是欠一个代地通行权？咱台北市政府，即嘛是柯文哲执政，伫今年要落任，今年要落任的进程咧，我倒倒啊，大家报告。当这是这黄色伫第一种住宅区，这个部分，这是边啊个一大片，那个边啊个一大片，我用这边来讲。这本来第一种住宅区，第一种住宅区，第一种住宅区，第两三个地方是第一种住宅区。为马英九的年代甲郝龙斌的年代，拢无作为。即摆柯文哲市长因即个团队有作为，什么作为？就把住宅区、住宅区、住宅区变更为保护区。你有听过保护区变更为住宅区？很少，住宅区变更为保护区。当然呢，这个部分呢，个都是计划诉讼之中。咱士林外双溪翠山这个土地是，临近住宅区甲保护区中，还即嘛这两地拢啊变更保护区。想处约的是。你既然变更保护区，这个、公告很大，照讲是，会相同。然后这个8000米，啊，这片呢公告很大，每平方公尺，2400。当时有朋友阿问讲，你一平要卖3万几块，是凭什么？凭叫一个铁塔，叫一个铁塔电力设施，叫一个铁塔电力设施。当时台电那个卖是卖35000几块。所以，阮根据这正十年前的行情来做买卖，做报告啊。所以台中啊，选举选完了嘛，吼，民进党大团结啊，国民党就是因为心中有中国，心中有中国的时阵咧，中国伊也开始讲两边就是互蒙其利。他在宋初儒讲一句话：“合则两利，分则两害。”合则不是统一，就合作无间。你来讲哦，要并吞台湾，这我之前我有讲台湾的历史是正经足复杂的。台湾历史是清朝已经自台湾割让给日本，罗威光复了后咧，占管哦，占管给的。托管给国民党托管哦，美国是有介入哦，所以你注意看台湾关系法，表示讲台湾主权未定论，无法度，你呢要选总统的时候，就是引用中华民国宪法所以这是最基本的宪法法律命令不是特权，台湾普遍就是要有存在特权，有特权就有法度变更都市各位，含无特权。就是牺牲咱百姓，这是非常的唔好。所以我会向都市计划、置办、次地重划继续努力，
农艺园艺林业生物科技，再度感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